好，来看内蒙古的草原出现了很特别的景象啊！这是有中国的民众发出影片，说看到一个厢式大货车在6分钟之内快速变形，变成了一座宴会厅。画面上可以看到，这个货车集装箱之后的后门打开，可以形成一个楼梯，两侧再继续打开，形成房子的屋顶。内部呢，不只是有电子屏幕跟音响，还有可以让人家表演的舞台。只用了短短6分钟时间，就化身为移动的餐厅，里头还可以容纳200多人用餐，让大家都觉得很惊艳。